大家好，我是茉莉芬芳，今天和大家分享三个故事。第一，高僧念佛，全车48个人，他是唯一存活下来的一个。第二个故事是在惊涛骇浪中求观世音菩萨，以及地震中围观大楼受灾户念佛得救的故事。高福来50多岁，甘肃张掖人，是一个传奇式的人物。3岁丧母，5岁丧父，在苦水里长大，当过兵，做过员警，当过老板。他当兵是个好兵，曾荣立过特等功，当员警是个好员警，甘愿做人民的儿子。当老板是个好老板，他用诚实的劳动积下上千万的资产，大部分用于慈善事业。1987年接触佛法，步入佛门，他苦修苦行，成为一个虔诚的佛教徒。他秉承师训，老实念佛，一生阿弥陀佛圣号念到今天，信愿行具足。十多年来，在他身边发生了许许多多不可思议的念佛感应。2008年，他受香港何居士的邀请，到香港净宗学会拜见了净空法师。老法师请他在净宗学会讲述他的学佛经历，他以布施、忍辱、真干为题的演讲历时30个小时，博得听众和大德们的赞叹，反响强烈。高福来居士高声念佛，48位乘客死了47人，唯有老高活了下来。老高要去广西抹地，搭乘一趟夜班车，一路要翻山越岭，大约需要7-8个小时才能到达目的地。老高自上车就有点与往常不一样的感觉，心脏突然乒乓乒乓的跳，想平静都平静不下来。他预感路上可能不太平安，于是在大客车的尾部找了个座位，打开念佛机，口中也跟着念佛机念着阿弥陀佛来。可是旁边的人要睡觉，有些不耐烦，老高只好把念佛机的声音调到最小，口中依然念着阿弥陀佛佛号。大客车摇摇晃晃走了3个多小时，此时已是夜里2-3点钟了。老高见司机有些打瞌睡，担心要出事，就跟司机说，哎，师傅啊，要当心啊，是不是有点困了呢？要不要休息一会儿？司机有些不高兴，说，没事，我在这条路上跑了10多年了，路上的沟沟坎坎我清楚得很呢，放心坐你的车吧。老高想把念佛机放在操作台上，被司机拒绝了。放这个干什么呢？司机说，保平安啊。不用不用不用，你回你的座位吧。老高只好拿起念佛机回到自己的座位继续念佛。不一会儿，老高发现行车状态有些不对头，客车严重的摇来晃去的。老高大声念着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，正念着念着，一幕不堪回首的事故终于发生了。老高眼看着大客车在拐弯处直接冲出路面，车尾撅起半天高，整个大客车头朝下晃晃荡荡翻个跟斗，滚下深谷。6个小时后，交通警察赶到事故现场，只见大客车被撕得粉碎，车体和发动机零件七零八落，洒满整个山坡，人的肢体杂物这里一块那里一块的，透着血腥，惨不忍睹。经过现场清理，有48位乘客死了47人，唯有老高活了下来。警察发现老高时，他还在山坡念佛，不仅毫发无损，屁股下还依然坐着他在车上坐的那张座椅。警察把老高叫醒，问他事故的经过，问他是怎么活过来的，这时他才从定中走出。老高说，我也不知道是谁把我弄到这儿来的，当时我正在车上念佛，是阿弥陀佛救了我吧。这次车祸死伤惨重，是广西数年来最严重的一次交通事故，
当地的许多报纸都曾经做过报道。当你孜孜念念佛菩萨时，佛菩萨也会因感通而时时保佑着你。行住坐卧，请常念阿弥陀佛。以下是一窗景的听众陈小玉留言分享，由他的真实经历中可见，佛菩萨救度的时机就发生在我们身旁，绝非传说中遥远的事。多年前，我身怀8个月身孕，家人邀约出游，准备渡船到台湾的基隆屿。那天风和日丽，阳光明媚，海平面很是平静。可当船行驶到一半时，忽然昏天暗地，狂风骤雨，船身剧烈摇晃。此时大家紧抓着扶手，很多人因为惊恐十分而嚎啕大哭，一些孩子被紧急以接力的方式带进下舱。然而大浪还是一阵阵不断的袭击，眼看着大浪翻涌，船身更加的剧烈摇晃，海平面几乎就在眼前。船长也因为无法掌舵而气堕，跑到下舱。就在此时，我因心生惶恐，紧张的情绪让腹部隆起，变得异常坚硬，非常不舒服。然而此时我还一手抓着栏杆，还必须一手紧牵着我那才1岁多的大女儿，生怕她在摇晃中跌入海中。场面非常危急恐怖，船上尖叫声连连。这时脑海里突然忆起了佛号南无观世音菩萨，于是我叫狂哭的姐姐及家人赶紧大声称念南无观世音菩萨。就在当下佛号念诵不到1分钟的时间，天空突然大放光明，日照船身，风急浪渐渐地平息，海也慢慢恢复平静，最终回归了风平浪静，我们这才平安渡到了基隆屿。下了船到了码头，我瞬间腿软，心中除了感动还是感动，瞬间热泪盈眶。我不打妄语，这是真真实实发生在我身上的事。当时车上有孩子大人，大概30多人，而今我还记忆犹新。佛海无边，佛菩萨慈悲救众生，只要你相信，真愿意相信，在你任何急难当下能一心称念佛菩萨名号，佛菩萨一定马上救护你保护你。无诚心至感，祈佛菩萨护佑3000大千世界所有有情众生，愿佛法正法永驻。南无阿弥陀佛。台湾2006大地震，他在废墟下念佛60小时后奇迹生还，还记得吗？2016年2月6日清晨3点，台湾台南发生 7.6 级大地震，诸多大楼倒塌，百人死亡。陈美日居士所在的维冠大楼是重灾区之一，整栋大楼倒塌，115人死亡。以下是陈美日居士在地震瓦砾堆中被埋60小时念佛脱险的经过。陈居士也是这次大地震最后一位获救者。我是陈美日，今年28岁，越南人。因为姐姐嫁到台湾，自己又是成功大学的交换生，毕业后在台湾工作，因此长期住在台湾。此次2006大地震之经历，之前都婉拒任何采访，不过后来想想，身为佛弟子，此次的念佛感应事迹理应向大家分享，启发大家对念佛的信心，以报答阿弥陀佛的护念之恩。我接触佛法大概是在2年前，没有学佛之前，我心里就想找一个心灵寄托。不知为何，内心总有一种想法，人为什么来到这个世间？难道只是为了传宗接代？难道就要像一般人一样浑浑噩噩，几十年后就离开了吗？想到这样的人生，不由自主地觉得人生很苦。那个时候还没发现那个佛所说的无常观。感恩佛菩萨加持，让我有因缘来到附近的佛堂，听闻法师开示，参加共修。说实在的，我对佛理了解的并不太多，只是听到法师常常说要念佛，
念佛就可以往生到阿弥陀佛的西方极乐世界。我对念佛的理解大概就是这样而已。实不相瞒，我平常其实也很少念佛。二月六日晚上，我是和八岁小侄女一起睡的，就在半夜熟睡之际，被地震剧烈摇晃震醒。这个时候，我听到房子摇动的声音非常之大，我来不及想什么做什么，突然间的天崩地裂，发现自己下半身被床铺压住了，根本没办法动弹。被困之时，房间里面很黑暗，连一点点光线也没有，什么都看不到。我只是感觉到当时的空间非常非常的狭小。在我头部上方是塌下来的钢筋水泥，前面还是墙壁，四周似乎都是障碍物，我只能用手一点点地摸着四周了解情况。其实那个时候我是非常困难地提起佛号，害怕、慌张、恐惧几乎充满整个思绪。其实我最害怕的是我死后会变成怎么样呢？死后会到哪里去呢？我很后悔平常没有好好用功，以前一直觉得我还年轻，还有明天，还有时间，总觉得意外、灾难与自己风马牛不相干。我又想到自己的父母，若我死了，我爸妈怎么能承受这种白发人送黑发人的伤痛呢？我想起世俗常说的一句话，棺材是装死人而不是装老人的。那时我才真正的明白，也深深的体会到无常就在我身边。地震发生了没多久，突然我闻到一股很浓的瓦斯味，这味道让我一度都快无法呼吸了。而且那个时候我也已经受伤，头部流出很多血，感觉非常的昏眩。当时我以为自己已在死亡的边缘，所以这个时候我心中就一直念佛，一直念佛。过了一会儿，没想到瓦斯味开始退散，头也不晕了。但是这个时候水突然从上面一直流下来，几乎快淹到我的嘴巴。这时候在我身旁的侄女很着急地跟我说，阿姨，水快淹到我的耳朵了，我不想下地狱，你赶快来救我好不好，拜托你，拜托你把我扶起来。我跟她说，你相信阿姨，跟着阿姨念佛，佛菩萨会来接我们去更好的地方，我们会到西方极乐世界去的，你跟着我念佛就可以了。侄女听后也开始念佛，但是念没多久就累了，就要求我念出声给他听就好，而且还要念有旋律的佛号声。我当时心里就想，阿姨快要没力了，还来这一招。但是奇迹的是，过一会儿水就停止流下来了。这个时候我听到姐姐和姐夫的声音，表示已经有人来救他们，并且隔着墙交代我们放心，他们出去后会马上叫人来救我们，所以我们就带着希望的等待。后来有人呼叫我们的名字，但是不管我们怎么样大声回应，他们就是听不到我们的声音。我记得搜救人员已经来来回回叫我们很多次，但都还是没听到我们的声音。这时候我已经绝望了，侄女又一直哭，当时的我身体也很痛，但是我的心更痛，因为我连自己的侄女都没办法救出来，我很无助，心里就想，难道我们两个就这样被折磨到死吗？我的心情可以说快崩溃了，身痛心痛几乎让我无法念起佛号。这个时候我想到过去自己造了很多恶业，杀了很多众生，这些众生被我杀时不也是跟我现在一样恐惧害怕吗？想到侄女的苦，想到在这围观大楼里可能还有很多人跟我一样被困受苦，想到众生种种的苦，这个时候我才慢慢的平静下来，跟自己说，为了自己，为了侄女，为了众生，我一定要提起佛号。我就这样一直念佛，大概过了几个小时后，终于有人呼叫我的名字，并且说这是最后机会了。我马上用力回答，有，我在这里。佛力加持，终于有人听到我的声音，发现了我们，把我们救了出去。后来才知道
当时距离地震发生已经过去60个小时了。小侄女很有福报，才住院三天就出院了，虽然经过劫难，但是似乎没有留下什么阴影，还是非常开朗，甚至现在被邀请到很多佛教团体唱歌。我就没有这么大的福报，没那么快出院，但是现在也恢复得差不多了。经过大地震，大楼倒塌被压埋，受伤、水淹、瓦斯爆炸，多次无人发现，经历三天60小时的受困，我与侄女还能安然度过，只能说这是一个奇迹。除了感恩救难人员不离不弃的搜救外，毫无疑问非常感念阿弥陀佛的护持。因此就以这个小小事迹与各位学佛人念佛人分享，希望大家对佛法深信不疑，从中得到真实的利益。这次经历虽然是一段煎熬的历程，但是却对我往后的人生有很大的启发。历经此番劫难，亲身体会到这种可怖又迅疾的无常，体会到这些沉痛的世间苦难，对人生难得这句话有了更深切的体会。本来之前我尚无法完全如素，现在已开始吃全素了。本来对于世间物质生活诸多要求，日日生活在吃喝玩乐、唱歌跳舞、男女恋爱之间，但是现在更能打开心量，觉得那个只是世间短暂的快乐，根本没办法脱离苦难。可以说顺境与逆境无非因缘，不管是顺境也好，逆境也罢，只要有佛在的地方就是好境界。虽然我不通佛理，但是我会一点一滴努力学习，不能再白白浪费这个难得的生命，希望有朝一日能够利益广大众生。